君，在稍安勿躁，且听山人传令。是三支将领往下传，叫了声镇北的将军名为燕才，自从你长沙归了汉安，随山人南的杀北的斩，放山开如雨水造墙，阵阵全是一个先行官。今日战比不得往日战，战将威比不得当年一大战为难，五马明弓箭手数你关，再起铁去藤牌兵三千，出更时勇战犯，行兵是道三更前，你家扮姜维关前斩，口口声声吐反言，你就说你是姜维降了汉，率领人马来夺关，这是姜维你人牙尖，射伤他城头将一员，那姜维三更时必然我回关。丞相，将人马你埋伏到城外。